张姐，我外卖到了，你帮我拿一下吧，求你了。少来了你啊！学校之前外卖总丢，就搞了个外卖柜杵那儿，离新宿舍可远了，我才不去。我去帮你拿吧，反正方糖还没回来，我坐这儿等着也没事儿。小雅，你也找富贵他们？给轩轩拿外卖。哦，那你帮我带给他们吧，我有事先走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走路比较慢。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的。啊，我肉呢？我点了好多肉呢。会不会是商家送错了呀？这是什么呀？我听我舍友说，有的骑手会偷吃的，你的不会？恶心死了，我不吃了。哇，你点的什么啊？我俩一块儿吃吧。炒饭啊，还挺多的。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哦，给。哦，谢谢，我给你跑腿费吧。啊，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，我就当锻炼身体了，不用给我跑腿的钱。小唐，没想到啊，方糖居然还有这么好的朋友。怎么回事啊？量这么少，这外卖也太坑了吧！下次不点这家了。哎，就是啊，小唐，上次你给我推荐那外卖量好少了，没人偷吃还不承认呢。没有啊。哎，芊芊，上次给你带那午餐肉好吃吗？啊？什么午餐肉啊？就我上次让小雅带给富贵的呀。事情开始变得有趣起来了。哎，喂，小雅，你能帮我拿个外卖吗？好呀，没问题。啊，谢谢你啊，你人真好。小唐，他答应了。来了，走，跟上。他来这儿干嘛？哎，伙食不错嘛，又这么多肉。什么呀？上次差点被发现。哎，这可乐是送的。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打脸吃太拿的，非要去拆穿。别急，得让他长长记性。好无语啊，这个人。我还觉得你还住在酒店里吃外卖改偷吃了。不是你在这吃外卖，偷外卖改偷吃了，千万不要我理解。算你识相。哎，小童，快来。我喜欢你，可以做我女朋友吗？你是谁啊？我都没见过你。我是别的系的，我一直默默关注你很久了。是吗？那善哥，你什么时候喜欢我的？喜欢我什么呀？这人太多，我们到那边去聊吧。哎，不准去！你说你是我们学校的，什么专业，几几届，辅导员是谁，学生证在哪？你把我当犯人呢？尊重的。心虚什么呀？走，跟我回宿舍。你好，我们是爆爆红团队，今天要拍一个百人探店美食节目，你们愿意参加吗？爆爆红啊，那个我特别想看他视频，我能见到他真人吗？冷静点，那能麻烦你出示一下工作证明吗？懂你们的担心，这是我们账号后台截图哦，他本人也在车上，还不信的话可以带你们去见见他。走走走，小唐，我还没见过大网红呢，走吧。正巧我也是个博主，刚好也认识爆爆红，可是他说根本不认识你们呀。误会吧，我们真的是约定还要装吗？你给我等着，走。你刚刚要是跟他们去了，这会儿你已经被拉上车运走了。干什么呀？小童，幸亏你认识鲍勃红，不然我就完了。我不认识，我炸他们的。小童，还得是你。啊，小童，小童，一个月了，我终于收到面试短信了。你看，哪家公司面试会在酒店啊？我先去看看，你等会儿。您好，我是今天要面试的人，我叫小童。是你啊，我很看好你的，跟我走吧。我投你们公司了吗？还看好我？那个，我们是要去酒店会议室面试吗？就是走个形式，面试在酒店房间也能面的。就这儿，进去吧。进去还出得来吗？哎呦，啊，不好意思，我有点肚子疼，我先去上卫生间啊。不好，走，快走啊！怎么了？别跑！喂，你好，我要报警。女生宿舍不同的人去健身房，先跟着做拉伸吧，不然会受伤的。哎呀，小童，我能不能不健身啊？我想回去了，这也太紧了。哎，富贵，你在那儿干嘛呀？快出来呀！哎呀，快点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哎呀，我不去了，太丢人了，我不去了。哎呀，身材多好呀，要展示，快走吧。好了，别闹了，披上吧。谢谢小童。
配美女，可以加个微信吗？滚！阿珍爱上了阿珍。富贵，富贵，你看见没？双开门冰箱。什么？这里哪有冰箱啊？双开门冰箱就是它的很大很大，你懂吗？我好了，我们开始锻炼吧。锻炼什么呀？锻炼那可是帅哥啊！我想在哥哥的腹地上滑滑梯呢。哎，萱萱，可是我不会玩器械。哎呀，你去找张静嘛，他肯定会的。等会儿帮我拍妹妹的照片啊。张静，哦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我比个赛，还加不加？还加不加？加，加就加，谁怕谁啊？不行就说，千万别勉强。你是不是跟女人玩，男人不玩？比不过就阴阳，咋这么废物呢你？你就用这个去洗澡吧，环境更好。这是轩轩的，不太好吧？他肯定也愿意帮你的，你就用吧，反正不是我的。哎，富贵，富贵，富贵，开开门！萱萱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他怎么这样？去搞谋杀！我跟我妈来附近走亲戚，你怎么样啊？最后又走，还担心你呢。我其实还好，你走了之后，我爸没煮衣服没洗，上个大学给你养懒了。哎，就你会压榨富贵，我给你带了好吃的。哎，我东西呢？那倒是给他弟弟个，给他吃了也是浪费。哎你。你先坐，我等会儿做饭给你做好吃的。都跟你走了就好了啦，还不如他弟弟省心。哎，来来来，快坐快坐啊！这俩谁是你闺女啊？哦，这个大学生，成绩好得很，每年都拿奖学金，特别优秀，特别有出息的。长得倒是挺水灵的，不过女孩子读这么多书根本没用，能伺候婆家才是真的。说吧，要多少钱彩礼啊？但丑话说在前面啊，彩礼说了就不能读书了。20万。15万也行，他弟要买个房子要钱。哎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你这家不打也罢，走，跟我回家啊！你走了就没回来了，这家东西都是你弟搞，老子就没想拿走。不要就不要，都是我的。一小的国脸压岁钱年礼要花多少钱不？你还带回来个白吃白喝的，不信？妈，你听我说，我今天去富贵家的时候，富贵妈妈不让他上桌，还一直让他干活。拿你举到啊！你那丧尽天良的妈妈居然干出这种事情！不要我说，你就跟他断绝母子关系，一天儿子儿子儿子，不把你当个人看。要拒可以，不能白拒啊！萱萱，求求你儿子上高三，你给他补补课。妈，富贵还要陪我玩呢，补什么课呀？你不上家不知道柴米油盐贵啊！冷血冷血，都不能写啊，都留给亲戚的。还有啊，我跟他爸的房间你不能进啊，那个书房也不能进。萱萱，你无理有谋杀，我也去拿出来。妈，你干嘛呀？行行，不管你了。我要看奶奶，许个愿，希望今年妈妈给我个大红包，有个超级无敌大帅哥喜欢我，最好比小偷还有钱。哎，富贵，你怎么不许啊？萱萱，我弟刚刚跟我打电话说他劝了我妈让我回去。哎呀，你回去干嘛呀？我也想跟家人一起过年呀。那好吧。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喂，萱萱。喂，富贵，怎么样，到家了吗？他们没欺负你吧？到了。女生宿舍的求救信。小童，怎么啦？你不是去见你表妹了吗？我表妹她想不开出事了，刚救回来。你表妹就是那个不听劝的恋爱脑，她去年不还好好的吗？对，她后来被她爸妈送去寄宿学校、啊、回来之后听话了。但哎，小童小童，你看你一封信我帮你拿来。哎，这年头谁还写信啊？哎，不会是情书吧？姐姐救救我，我不想被送去寄宿学校，救救我！等等，怎么那么晚才回来啊？啊，我和同学去图书馆学习了。那不知道打个电话回来啊？是不是又偷溜出去玩了？我没有手机，怎么打电话呀？还学会顶嘴了？我上次就应该听杨校长的，把你留在寄宿学校。妈妈，对不起啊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您别把我送过去可以吗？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每一天都是无休止的惩罚。你们这帮废物缺的就是意志，都给我站好点，都给我站好了，就站好点，站不稳就是个下场，还不规律，给我站好了。在卫生间超过2分钟就会被挨骂。是不是小偷懒啊？出来，带我出来送你去小黑屋啊！出来。没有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就连同学都变成了魔鬼。
六月的钱呢？怎么还不交？我还没有收到。明天再不给，我就告诉教官你想逃跑。到时候可不是钱能解决得了的啊！我去啊，这什么破学校呀？他怎么不告诉他爸妈呀？电话早就被没收了，所以我们只能写信。你站起来，念你的信。妈妈，对不起，我在这里一切都好。我已经深刻认识到自己的错误，以后我会做您的乖孩子的。很好，可以记，坐下吧。姐姐，你能收到信吗？求求你救救我！哎，小彤，你干嘛去啊？你妹不是都回来了吗？这就跟我妹妹一样的孩子。